把吃剩的食物变成有机肥料是蚯蚓的特殊本领。圣淘沙的一家酒店就通过饲养蚯蚓为所种植的蔬菜提供肥料，而且他们还和理工学院合作，研发一套全自动系统来照料蚯蚓，提高生产力。 圣淘沙喜乐度假酒店饲养了100万条蚯蚓，他们每个月吃下700公斤的蔬菜水果类厨余，制造大约350公斤排泄物。排泄物混合土壤变成了酒店菜园的天然肥料，而这里生长的蔬菜可以满足酒店的一成蔬菜需求。为提高生产力，酒店和义安理工学院合作研发饲养蚯蚓的监控系统。Where the system's running, our worker can be doing, our worm technician can be doing other things. Such as collecting the fertilizer. I would say this would, on a whole, save us maybe 3 hours a week in time at least. 如果蚯蚓的生长环境过于干燥，监控系统会自动加水；如果环境酸度过高，系统会发简讯通知管理员，让他们加入氮壳，以降低土壤酸度。